天堂的小咪或者马马爸爸太寂寞了，需要我去天堂陪他。你是不是有毛病？我才这是像七岁孩子说的话。你等回光返照。我说你走了，我还想让你留下来陪陪。留下来，那个，我放几首歌儿。别哭了，你放心吧，不是跟小孩子一样，你相信我，你有天佑的，然后你不会太寂寞。我先来一个，小声的哥哥啊，对对对，我的天啊！别真正我他妈翻个白眼儿。我快叫你舅了，我快就有一个小声音叫你舅舅了。好，然后天佑进来了。难过，然后才会好起来。我就别情绪激动的站起来了。你别你都把我牙齿哭掉了。然后我说晴子，那我要站起来吗？我说晴子走吧，我这一辈子都给你了，想陪他现在这一刻都不行。你知道吗？明知故问，有些事。你走了，走不了了，你走了，要不然再站一会儿。